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2月17日，春节期间，中南海的高官都在忙忙碌碌的过春节，我估计可能也都向习近平请假呀。这个也要和亲戚朋友走一走，团聚团聚啊，所以没什么会议啊，没什么现场的新闻，所以说。新华社、人民日报这些记者们呢、编辑们，就挖空了心思啊，想这个找到一个好的题目，就吹捧习近平。所以新华社今天发表了一篇文章，就非常有意思啊，叫"大道不孤"啊，说习近平天下一家的情怀啊，给大家看一看，就吹的是神乎其神的、让人看以后感到可笑啊。你看上面都是。这个红色的啊，你再看《人民日报》啊，《人民日报》这个头题，看见叫什么叫“平易近人”呐？这个习近平的"平"啊，习近平喜欢的典故，第二季将在18号这个播出啊。这个你看，大字标题是这个假期啊，这个。一些群众坚守在岗位，守护平安幸福年呐。然后上面也是习近平的这个头像啊，你看，这真是啊，这个溜须拍马，拍出一个这个高潮来啊。这篇文章讲到什么呢？说大道不孤，习近平天下一家的情怀，其实就是把以前呢，习近平那些鸡零狗碎的啊，七七八八的，在各个会议上的。那些这个言不由衷的谎言和欺骗，整理这么一条线啊，加这么一个标题啊。这个其中讲到什么？说是习近平在云会议，电话外交，现在不都在云上开会吗？都搞这个视频连线，参加这不同场合的会议。讲到什么？讲到这个合舟啊，这个合纵共济，团结抗疫啊。说是深入阐述人类命运的共同体理念呢、说因为新华社有一个小组织叫“学习进行时”的策划师，然后又策划出这么一个文章啊，这个讲到了不同的时候习近平的讲话。第一个讲话讲的是2021年2月9号，在中国中东欧峰会啊领导人峰会上讲。其实这些话都是大话、套话、谎话，没有什么新意。但是呢，这里可以看到什么呢？就习近平总想把自己整成一个大国之君呐、就像习近平这个，我昨天在评论当中讲的啊，大党要有大的样子啊，假大空啊，生活在虚幻当中，这非常的有趣儿。那么，习近平一再强调。这个人类命运共同体，其实呢，他没有这个责任感。如果有这个责任心的话，就不应当在治理这个新冠这个问题上出现问题。现在是人们纷纷的，就是在争论啊，这个关于病源的问题。这个一种观点是什么？他故意制造的一种生化武器，原来准备在战争当中使用。后来在这个实验室里边泄露了，这是一种观点。另一种观点是，他现在为了解决这个香港反送中运动出现的群众聚集的问题，为了挽救这个专制政权，没有别的招，就拿出这个生化武器来啊，就祸害武汉和湖北自己的国民，然后通过自己的国民做盾牌，人肉炸弹蔓延全世界，不外乎就这两个观点。他都不承认，但是他承认什么呢？是海南海鲜市场、华南海鲜市场这个蝙蝠什么这个泄露的，他用这个东西来这个欺骗忽悠全世界。那么到底是什么这个原因？全世界科学家都在讨论研究。现在越来越多的人相信啊，应该讲是就是我讲的第一种。可能原先在部队里就研究这个，为什么这样讲？你2015年不就，
出了一本书嘛，这是公开出版物上讲的，部队出版的，都有名有姓，还有领导题词，让人家路德访谈里给这个揭发出来了啊，揭露出来了，应该讲证据非常充足。他就在研究这些东西，研究这些东西，据说是把这个病毒的一些好像是打磨哈、变异，我不懂这些东西啊，完全是外行。就是他原先就部队就研究这些东西，可能在这个实验室的过程当中，由于这个不慎哈、这个跑出来了，这种可能性，相信这种说法的人比较多、啊。那么至于是不是他直接发动了一场这个战争啊，这个很难讲了啊。相信真的假的，假不了假，假的真不了，总有一天会清晰。正因为这样，祸害全世界。现在昨天的数字是这个1亿多人感染，每个国家都有啊。这个尤其美国严重啊，死掉了40多万了。那么说是死掉全球是200多万，你想在这种情况下，这个命运共同体变成了病毒共同体啊，所以他也不觉得这个羞惭啊，反倒什么呢？通过新华社竟能大言不惭的说自己大道不孤啊，反正这个新华社知道他也没有文化啊，因为他这个书也没读满，经常这个一发言就是大白字儿，上一次你想宽衣。宽农要宽衣，你想再有稍微有点认知的话，也不能念成这个词儿，就证明他不懂。说大道不孤，天下一家，他听得很高兴。其实你看看那孔子大道不孤是怎么讲的，对不对？这个讲的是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啊，一个人就是一个人叫德行好，就总做好事，总做善事，不祸害别人啊，和别人和平相处，总给人带来幸福。动了带来和平，带来快乐，带来富足，你就德不孤必有邻嘛，对不对？大家可以看看这个孔子当年就讲的就非常的详细啊，也就他的弟子啊，这个和他请教关于人和人之间关系的时候，他就讲的弟子问他，人皆有兄弟，我独无啊，说为什么别人那么多好朋友称兄道弟，就我这没谁都不搭理我啊。就像现在习近平在国际舞台上不就这样，谁都不搭理他。孔子回答道，德不孤必有邻呐、说这句话出自于论语，所谓德是指有道德的人，不孤就是不感到孤单，就是说有道德的人是不会感到孤单的。无道不孤，也就是说在我行走的路上不是我孤单的一人，意思是有志同道合的人与我相伴，也就有共同的追求信仰。你看现在习近平搞着专制集权统治，全世界你看有几个搞专制集权统治的国家一人独裁，有几个？他就是其中的一个最大的，对不对？如果他倒下了，金三胖早就倒了，就他那个一夜间就攻倒了，是不是？自己就内变，内部就政变了，就是依附于他搞这套东西。他不但不改革，最近给这缅甸搞成军事政变了，也搞出一个，过一段时间就是一个新的啊，也是专制集权的这个威权统治的军人政府了。你想搞这套东西，从这个政治体制来讲，他就孤单，对不对？就遭到摒弃，遭到人们的这个否认。你想他能不孤独吗？这个反倒这个文章讲大道还不孤的。你看现在他搞什么会议的话，有几个这个西方发达的这个民主国家去给他站队的几乎没有，是不是啊？现在老拜登只不过是刚打了个电话就乐了，就屁颠到处宣传啊。但你想以前人家的美国和中国什么样的关系，对不对？你再看这个在经济发展方面嘛，他也是，你看他这些假冒伪劣的产品也祸害全世界，以前都是常态，那这次这个疫苗，他这个新华社给他策划这个文章当中还讲到了疫苗的事儿。其实在疫苗方面他也是先放出这么个毒来祸害，然后呢再搞出个疫苗来，再从人家敲诈勒索钱财，对不对？那这怎么可能是有人缘呢，对不对？所以说这个大道无辜对他讲是个很大的这个嘲讽啊。
他也看不懂，反正这么一讲，这个词儿反正挺深奥的，他就挺高兴的。这个他这个人就像文化素质低嘛，如果有稍有点文化水平，看了这个应该心里很惭愧、很内疚、更还生气，不应该用这个词儿，就是这是哪壶不开提哪壶啊，自己最短板的就这个东西，谁都不搭理。你在党内也是，你说党内你搞这个反腐呗，搞大旗政敌，抓了这么多的人，你说这个是有几个是真心拥护的？谁都明白，他是用抓腐败这个问题啊，是大旗政敌，这个是有选择性，不公平。所以人人都是什么怕他抓，反正就是违心的讲好话。你从工作的角度来讲吧，李克强，你是对他冷拥护嘛？因为中美贸易战这个事儿，实际上派李克强去，那不就是这个很简单一个小事儿吧，对不对？5500亿平衡一下就行了呗。人一提出这5500亿，说我们逆差太大了，好，顺差一下吧，多买点你的产品，一个月多买一点，不就完事儿？就这么简单一个事儿嘛，对不对？结果他给搞成一个，最后刘贺从中跑来跑去的，像小丑似的，最后搞成了中美这个军事状态。你就他的低能啊，确实他像他自己讲是以邻为壑，造成今天这个局面。但是他去吧，这些责任都推到人身上了啊，尤其在这个新冠这个问题上，你想，就是如果说当时允许人家李文亮讲话就行了，他都不允许，就这么小的格局和这个认知能力吧，哎，竟然把自己都吹嘘成了人类命运共同体的这个维护国际规则尊严和权威啊，等等等等，还认为人都应该向他学习啊！你想，他这个确实是这个头脑，怎么说好呢？实在是有点让人感到匪夷所思啊！那新华社还用这些文章去无耻的这个吹捧他，就我都考虑是不是这个编辑记者故意用这个方式在嘲讽他啊？因为新华社现在有这么一个组织，就是叫学习进行时工作室嘛，叫访谈策划室。那策划室当这些小记者、小编辑，难道说再傻还不知道这个是非吗？肯定知道。为什么还要这样讲？就为了讨好他呗，知道他好大喜功、刚愎自用，又知道文化素质差，反正你就把好事都给贴到他身上，他就高兴，管他真假的，为了一碗饭呗，对不对？那实际上人就在嘲讽他。我倒想啊，这个词儿改一下比较好，"大盗不顾"这个事儿。这个盗改成盗贼的盗，那个顾改成不顾的顾，就是他不管这套东西。天下一家改成什么病毒一家，所以这个最准确啊，最准确的概括，画龙点睛之笔啊，概括习近平目前的处境啊，处于一种什么特别孤立的这种地位啊。人都是这样，你越孤立，越吹嘘自己的兄弟啊，四海都是自己的兄弟啊，你真正。人家团结好的人，人家不吱声，朋友有的是，对不对？因为总做好事嘛。你要如果搞一些好的东西，让全世界共享，到那时候朋友你不请就自来了，对不对？你看人家的那个以前的胡温那个时代，江泽民时代哪像他这样，邓小平的时代哪个时代像他这样？而他的大言不惭是什么呢？新时代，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这个特色是什么？就是大道不孤啊。病毒一家，那么今天呢，海的七三节目到此结束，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再见。